看这老哥吃的美味，哎呀，没热呢吗？哦，啊，没热哦，能吃习惯吗？哦，啊，好着呢。咋想老哥？好，好，我操，啊，没哦，不好不来，不好不来哦，就是你看这都关注个人，你看这三个羊头嘛，给送了3个凉菜嘛，这凉菜都是送下的，哎呀，俺把人活了，哎呀，哎。我注意，咱看见了过来了。看着呢啊，我是好，所以说这次咱给你把凉菜要送上去嘛，对吧？你看这到位啊，那就好，必须到位嘛，美嘛。哎呀，先记一下嘛，帮人活了。这还有几个美女呢，看。